这条视频可能能帮你省几百块钱。那用过禧玛诺套件的兄弟们，应该对一个词儿不陌生，叫禧玛诺交响曲，或多或少应该都出现过。包括我前2天发的那几期才艺表演视频，几十万的播放，那么多的转发，不就是因为禧玛诺交响曲跟你们共鸣了吗？都问你最后是怎么解决的呀？怎么消除的异响？我没消呢，因为对我来说消除它太简单了，我是想留着给你们拍点才艺系列展示的段子。但是我没想到这么多人不知道怎么消啊！还有说你直接换碟片、换来令片就行了。哪能一有问题就换呀？我就拿我自己这个车给你们做例子，实际跟你们讲解和演示一下怎么消除。禧玛诺交响曲分为2种情况，如果是第一种情况，你不需要借助任何外力就能消除啊。首先先给你们验证一下我们这台车哈，我们这台车现在还是一个交响曲的状态啊，还是很明显的吧？我就不过多展示了，因为咱在公共场所。有点噪音污染了啊！如果你的碟片不小心沾了水，有水渍的情况下，它有概率会出现这种交响曲。但通常情况下，你不需要处理，兄弟，你就去山里放坡的时候带点刹车磨一磨。第二种呢，就是油啊，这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，大多数人都是因为油的原因导致了禧玛诺交响曲的出现。那这种情况下就比较难搞了。网上有很多教程教你啊，要么就是这个换来令片，要么就是换碟片，要么就是能抢修的话，就是拿什么洗洁精啊去使劲刷，刷完之后去跑山。讲到这儿，如果你用的是那种垃圾的粘性润滑脂，可能以上方法是奏效的。如果你用的是好一点的，真正就是说油性的链条油，能产生油膜的，你想通过这样摩擦高温的方式把它清洁掉，异想天开。因为这种油性的链条油想要达到它们的蒸发温度，需要到130-140度以上。还有给你出歪招的，让你去用家里的天然气的那个炉子去烤碟片的，那不更变形了吗？今天我们这个方法没有任何危险性，而且非常方便，在任何场景下都可以直接实现操作，无论是在室内室外，没有任何禁忌，直接就能用啊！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我们家这一款柠檬烯成分的生物体育配方的无水清洗剂。这个它不光能够消除你碟片的异响，链条、碟片、牙盘、飞轮都能洗。等会儿给你们讲产品，我们直接给你上实操，看好了啊，非常简单啊，全程不用一滴水，我们就在户外，没有用任何水，现在碟片是干的啊。看好，我直接把这个车给你们放倒啊，变速套件咱也不要了，无所谓，就磕地下了啊，把这碟片拯救了就行了。这套件不值钱，8170啊，看直接喷，看没有，直接喷。哎，这个夹气里边给它来点，这个来令片里边给它糊满啊，糊满之后，咱们给它翻个面啊，这面，哎，车不要了，直接就这么一扔，哎，这边也给它喷满。OK， 喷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等一小会儿啊，当然有朋友担心喷到这个飞轮上怎么办？那喷飞轮上你就当保养了呗，这有啥怎么办？你往上造又能怎么办呢？这个全车都能喷，就当洗车保养了。而你看啊，我们现在静置过程中，你看它滴落这里边已经带着一些黑色的东西了，看到我们没有动过。当然你在静置过程中，你也可以别闲着，就是你给它带着刹车，哎，这样刷2下，哎，给那个来令片上沾点。接下来哈，你就拿你这个普通的洗碗海绵，你就这么刷刷就行了，哎，就这么蹭，就这么蹭，简单一蹭啊，全程没有用一滴水啊。接下来干什么？直接拿一个废弃的洗脸巾，哎，给它擦干净就完事了。哎，擦干净，看这碟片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你链条飞溅上来的油。哎，说到这儿我差点忘了，很多朋友好奇这个碟片到底怎么沾的油。一方面可能是你手上有油，不小心摸了它了，这种呢很好处理。可怕的是，很多朋友他不会上油，他给那个链条、牙盘、飞轮就各种上，然后上了一堆油。你一骑车，链条子一转，它不就崩的到处都是油吗？你那裤腿子上油哪来的呀？腿上的油哪来的呀？那不就是这玩意儿崩的吗？那碟片跟它离这么近，这不就崩碟片上了吗？那你又不知道，它就慢慢的渗透到碟片上去了。完事之后呢，你再一捏刹车，就夹到这个来令片里边去了，磨到来令片里边去了，最后它不就禧玛诺交响曲了吗？而且我们这个清洗剂洗碟片，它都不带有水渍的。有朋友说没擦干净怎么办？没擦干净也没事，来看效果啊。看带着刹车呢，带着刹车呢，看还响吗？我现在刹车带紧一点，捏死啊。如果有朋友说，哎，怎么刚洗完还有一点响？没关系，你等它晾干了，它就彻底不响了，就这么简单。说你崩在飞轮上这些清洗剂怎么办？不用管啊，你爱擦它你就擦它，就当洗飞轮了；你不爱擦你就等它自然干，对你车没有什么伤害性。这就是我们家的产品，就这么牛掰啊！生物体育配方无水清洗，就是你全车到处都可以喷，哪儿脏了往哪儿喷啊，车架脏了往车架直接干喷啊，干喷完了之后。擦都不用擦，直接拿块洗脸巾出来啊，拿块这种废弃洗脸巾，完事儿，
就这么简单，随便检验。配方就是这么强。对了，还有一种情况啊，咱这个并不是所有的异响都能给消除，因为来令片长年累月的积累了大量的油污渗透进去了。哎，你怎么办？不是说没有解决办法啊。来令片你得拆下来了，要么呢你就花顿拉面钱换2个新来令片上去磨磨就好用了。如果说它使用寿命较短，你觉得挺可惜，把原来那个来令片拆下来，找个砂纸磨啊，给那来令片磨，把表面那一层渗透了油污的给它磨掉。然后你再装回去，基本就能消除。当然，你说有别家比你们更能消除的吗？我跟你这么说吧，兄弟，你知道这个东西叫柠檬烯清洗剂，比它还强、还好用、还能够全车通洗的东西，好像我还真不知道有啥了啊！我的知识盲区了。所以你知道它洗不掉的东西，别的你也甭指望了。